西游记第60回，牛魔王霸占赴华宴，孙行者二调芭蕉扇。话说孙悟空偷了铁扇公主的芭蕉扇，冲着火焰山刷刷刷的来了3扇子，却没想到火焰山的火势更加凶猛。此时当地的土地公跳了出来，告诉了孙悟空真相。原来此地一开始并没有山，500年前孙悟空大闹天宫，踹翻了太上老君的炼丹炉，从天上掉下来了几块还在着火的砖头，就变成了现在的火焰山。而芭蕉扇之所以没有用，那是因为这柄扇子是假的，要想找真扇子还得去找牛魔王才可以。原来这2年牛魔王在积雷山魔云洞纳了个小妾，叫做玉面公主。自从纳妾之后，牛魔王就再也没有回过翠云山芭蕉洞了，所以要找牛魔王就得去魔云洞走一趟。刚刚听完土地公的介绍，孙悟空就立即飞到了积雷山。刚到积雷山，孙悟空就看见了玉面公主。为了把牛魔王给引出来，孙悟空就假装要打着玉面公主，慌得他赶紧跑回洞中去找牛魔王告状去了。你说说这孙悟空啊，把牛魔王的儿子送给了观音菩萨，又胖揍了一顿牛魔王的妻子铁扇公主，如今呢又吓唬了半天他的小妾玉面公主，现在还想来找牛魔王借扇子，真是不知道孙大圣的智商是落哪儿去了。所以呀，牛魔王刚一出动，就挥动起他的混铁棍和孙悟空混战一起。而且牛魔王是举重若轻，打了上百个回合，竟然是不分胜负。然而不一会儿的功夫，有个下人来叫牛魔王去参加宴会，牛魔王竟然不管不顾，屁颠的去喝酒了。孙悟空想要拦也拦不住，这也说明啊，牛魔王的武功比孙大圣要高出不少啊。看来不能力战，就只能智取了呀。孙悟空看到牛魔王跑到乱石山的碧波潭找老龙精喝酒，就趁机偷了牛魔王的坐骑金睛兽，之后呢变成了牛魔王的样子，骑上它跑回芭蕉洞去找铁扇公主了。铁扇公主看到金睛兽，也就没有对假牛魔王起疑心呢，一五一十的把之前如何欺骗孙悟空的事情讲了一顿，而且还从口中吐出一个杏叶大小的真芭蕉扇。只要在左手的大拇指捏着芭蕉扇扇柄的第7缕红丝，并且口中要念一声洞悉河西西吹呼，这个小扇子就能变成1丈2尺长的大扇子了。孙悟空得到这个宝贵的情报之后，立即现出原形，抢走了芭蕉扇，飞回火焰山。与此同时啊，牛魔王也发现自己的坐骑不见了，赶紧追了过来。看来一场血雨腥风就不可避免了。不过你说这牛魔王和孙悟空之前还是拜把子的结义兄弟呢，现在怎么就反目成仇，非要你死我活了呢？在情节之下呀，我更关心的是人生道路的选择不同。结义的时候2个人都是逍遥快活的妖怪，自然可以称兄道弟。可到了500年之后呢，孙悟空选择了清贫的生活，追求生命的终极奥义，而牛魔王呢，则通过欺压百姓积累巨额的财产，过上锦衣玉食的生活，甚至还纳了小妾。人生的道路选择不一样，也就难免会撕破脸皮了。现在孙悟空和牛魔王的大战就要开始了，那最终结果如何呢？咱们呀，下回分解。